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第152期的亚当球鞋，我是你们的亚当。最近的天气是一天比一天热了，那我相信现在大家一定在室外打球的时间比室内的多了吧？那一双适合室外实战的篮球鞋一定是必不可少的。那今天我们的主角这一双水泥泡泡就是专门为了室外球场而推出的一个鞋款。上一代有很多朋友都让我测一下，但是因为比较忙，所以就搁置了。那今天我就给大家带来这一双水泥泡泡2代的实战测评。那这一双水泥泡泡2代在实战方面的表现究竟怎么样呢？欢迎收看本期的亚当球鞋，我是亚当。本期视频由您的点赞赞助播出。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双鞋的外观。在外观方面，你觉得这一双鞋可以打几分呢？我手上的这一个配色是安踏和识货联名的配色，以白色和橙色为主，后跟处识货的拼音被印在了鞋体上，而在鞋面以及鞋舌上有着安踏的 logo。那除了这一些就没有其他什么细节了。不过作为一双团队款篮球鞋来说这也算正常。但是作为一双联名款的篮球鞋来说的话，这一个细节就有点偏少了。而在实战方面，我们依旧还是从大底开始说起。大底后跟超大的水泥克星字样就是它耐磨的最好证明。这一双鞋我穿着它进行了一次的水泥地上面的训练，其他都是在室内穿着的。它的大底虽然的确是出现了肉眼可见的磨损，不过它的耐磨性绝对还是在中等水准以上的。毕竟训练中大量的滑步以及折返，比打2-3场室外半场肯定磨损是要多一些的。所以这一双鞋现在的这个磨损程度我是可以接受的。它的大底打水泥地绝对不在话下，而在抓地力方面的表现也是非常不错的。不管是在室内还是室外，它都能够拥有非常不错的抓地力表现，并且合理的纹路空隙也让它在吸灰方面有着不错的表现。穿它在有灰的场地上进行实战，它在抓地力方面也不会有太大的衰减。它的大底在耐磨以及抓地方面的表现都是非常不错的。这一双水泥泡泡2代在中底方面使用的是 A Flash Bubble 这一个缓震材料，看这一个材质跟361度加那一个 Quick Foam 长得是一模一样的，而在实际的体验上也确实差别不大。这一双水泥泡泡2代在脚感方面的确有着不错的体验，一上脚就能感觉到它的软弹。不过它的调教是比 Quick Foam 要明显硬一些的，所以虽然它在球鞋的内侧并没有使用任何控制中底形变的这种包围，但是它的中底并没有出现任何因为形变过大而发生的力线不正问题，或者是稳定性方面的问题。但是它在缓震的极限方面表现的是并不好的。我180斤的体重穿它在实战的过程中，能够明显的感觉到它缓震的不足。虽然我对于缓震的要求并不是很高，但是它依旧无法满足我。我建议160斤以下的球员再去选择它，不然它的缓震可能并不能满足你。并且它在场地感方面的表现也并不优秀，穿在脚上能够明显的感觉到它的中底还是比较偏厚一些的。如果你想要的是贴地的脚感，那它并不是你想要的。好在它的反应性表现还算是不错的，在突破的过程中，由于中底的调教还是比较偏硬一些的，它并不会有明显的泄力感，这一点你可以放心。而它在鞋面方面的用料是非常扎实的，内层一层比较厚的网布材质，而外层则由3层材料组成，最里面一层的热熔材料，中间一层的 mono 网纱，最外层又在部分位置压了一层热熔材料。球鞋的鞋面强度绝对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但是作为一双在夏季推出的室外篮球鞋，在透气性方面是存在着一定问题的。如果你希望有一双透气性比较好一些的球鞋，在这一个夏天去征战外场，那它并不是一个好的选择。在包裹性方面的表现也比较不错，鞋楦的宽度是比较适中的，更加适合正常脚型的球员，并且也不会出现任何压脚背的情况。大部分的朋友都可以选择它。鞋身上有6对固定的鞋带孔，系紧鞋带之后能够拥有非常不错的包裹表现，并且在动态锁定方面做的也是非常到位的。在做一些变向动作以及侧向蹬地动作的时候，脚在鞋内基本上是没有什么位移的，不会出现顶胶质或者是不跟脚的现象。
而在支撑性方面的表现也是 OK 的，鞋面这么扎实的用料，支撑性自然不用去担心。虽然中底的缓震材料并没有上翻支鞋面，但是它的侧向支撑也是完全够用的。而在中底方面，置入了一块面积非常大并且硬度非常高的 TPU 支撑片，让球鞋整体的刚性得到了保证，并且球鞋内侧中底的内收也提供了够用的足弓支撑，穿它打球不会感受到足弓方面的不适。当然，很多球鞋也会进行足弓的内收，但是在足弓支撑方面表现的依旧不理想，这主要是因为中底的缓震材料过软而导致的。而这双水泥泡泡2代的中底缓震材料还是比较偏硬一些的，所以在足弓支撑方面并没有什么问题。而后跟处两处的大底橡胶上翻以及内部硬度还算不错的港宝，让球鞋在后跟处的稳定性以及支撑性都得到了保证，并且合适的中底重心以及大底前后掌外扩的设计，都让球鞋在稳定性方面表现的没有问题，并没有什么防侧翻方面的风险。而在重量方面，单支42.5码的水泥泡泡2代，重量是413克，在重量方面的表现也还算可以接受。这一双鞋亚当球鞋主观评分7.8分。看完测评你可能觉得这一双鞋好像在各方面的表现都好像还不错嘛，但是为什么我给的分数并不高呢？因为它其实在各方面的表现都只是处于一个够用的水平罢了。各方面都达到了合格的水平线，但是除了耐磨性之外，其他各方面都没有很优秀的表现，非常的平庸。那考虑到现在3开的价格，我觉得还算可以接受，但是如果能够到达2开，我觉得那时候才更加值得入手。那如果你想要购买这一双鞋的话，在尺码的选择方面，我平时耐克穿42.5，李宁穿42，这一双鞋我选择的42.5是非常合适的，你可以适当参考一下。OK， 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再次感谢大家观看本期的亚当球鞋。亚当球鞋，一切从实战出发。我是亚当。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可以帮助到你，希望你可以关注我，并且顺手给我点一个赞，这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了。好了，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大家有空来做 ，peace。